这关于我们的女儿，她今年是7岁了，刚刚开始她的 primary school 啦，所以我们就给她3岁的时候，她就进她的Montessori 啦，她的 nursery， 就给她学一点给她认识一点朋友这样。所以那时候进学那时候就开始我看也是很 common 啦，就很容易感染到伤风咳嗽发烧我们 at first 也是觉得是 OK 啦，是 normal 的啦，咳嗽就带他去看医生咯。他这个咳嗽呢就有点特别，好了又再来，好了又再来，那我们就看是不是学校那边不干净是其他小孩子有病的也是来上学就弄到这样医生又看了真多，给了什么 antibiotic 给他吃也是不好的哦，什么药都试过了。你试试看包这个东西给他吃很多父母都有这样的经验啦。所以我们也是给了什么都给他试过，都没有看到有什么 improvement 啦。一路到他6岁了，6岁也是这样，每天咳嗽睡觉，到晚上睡觉也是会突然间起身咳嗽，我们做父母也是起身看他，哎呦真的很心痛的，咳到要呕这样的，就怎么样就去看 specialist 讲什么药都帮不到他，只有一个方法啦，要提高他的 natural immune system 才可以。那我们需要怎么样做呢？说 OK 啦，你可以给他做多一点 supplement 啦，所以我们去买 supplement 我们什么 brand 的 supplement 买给他吃，还是一样人又怎么样呢？另外一个 specialist 讲你要给他做多一点运动，什么运动呢？游泳跑步但是我们的女儿也是不是那种很 active 的那种小孩子来的游泳她看到水都怕哎呀又怎么样那死另外一个specialist 讲那个没办法了，你要等她大一点等到她差不多10多岁了，她的 immune system 就可以 build 上来的了。然后我们就想哎呦，而且那时候要停这个让这个咳嗽停他已经吃了很多次的antibiotic。很多 specialist 也是那时候有讲太小了吃 antibiotic， 他就叫我们给他吃 probiotic。所以我女儿是去年12月我们开始给她吃血红豆。说之前呢，去年12月之前呢，我们给她吃 probiotic， 她是吃 probiotic 是从3岁吃到6岁，而且是每一天都给，也是一样她的咳嗽也是 on and off， 吃了 antibiotic， 然后停一阵子，然后又倒回来，而且她每天早上是有 sinus 的，她鼻子敏感，所以她每天早上 before 去上课的时候呢，她是一直打喷嚏，一直打喷嚏，不然的话她就是一整天就在打喷嚏。这样的情况已经是维持了有3-4年 ，until last year 我们接触到鼻翼，然后接触到血多，然后我就讲，反正都试了这么多了，我们也试过比较传统的中医的也试过，我们也试过那些，然后就去年就给他吃血多了，就我们张嘴了试多这一个了，然后就。我只是给他，那时候我给他吃的时候他还有咳嗽的，他的 sinus 还是每天早上都还有，然后就给他只是吃了2天，1天早晚1包，只吃了2天，他第3天他是真的咳嗽停了，然后我们也注意到他早上没有一直打喷嚏了，没有一直流鼻涕了，所以他的 sinus 到现在，我们是从去年12月到现在都一直维持每一天给他吃1包1包这样子，所以这是我女儿的见证啦。所以为什么我们讲相信产品所以他是吃了2天就见效了，对不对？真的很神奇的，我们看到这里也是很开心。对，他是大概是1天是吃4包，对吗？没错，还是2包。那时候你是说那12月的时候？对，1天是早晚1包。早晚1包啦 ，OK， 可以，所以呢，其实是说，小孩子的话，3岁，我们都是建议他们3岁或以上使用许多的，最多就是吃2包啦，哈 ，OK，谢谢培仪跟麦哥的那个sharing，谢谢，来大家给个掌声，他们好不好？